接下来，我将继续行走在秦巴大山之间，为您揭秘一种绝对新奇的汉中味道。欢迎收看由汾酒中国酒魂独家冠名播出的特别节目《味道》。秦岭，中国最重要的南北分界线，同时也是中国自然环境保护最好、最神秘的地方之一。在这崇山峻岭和这清澈的河水之间，有一种极其珍贵而且非常美味的食材。在当地人的不懈努力和开发之下，这种食材已经变成了他们赖以生存以及致富的手段。对于他们来说，这就是秦巴大山赐予他们最好的礼物。但是你要想找到它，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汉中地处秦岭和巴山之间，是一块被绿色环绕的盆地。这里是长江第一大支流的发源地，气候湿润，河网密布。所谓靠山吃山，靠水吃水，有了这无污染的清澈水源，也就有了丰富优质的水产。当地人在这大山深处的溪流水潭中，繁育着一种稀有的两栖动物，那就是大名鼎鼎的大鲵。大姐，您这地儿够远的呀。有一点。是吧？而且全是山路，这附近应该没人住吧？这附近没有人了，上面没有人了。那你养这个大鲵养了多长时间？养了十几年。十几年？嗯。然后住在这种没有人的地方。对。我们都知道，野生大鲵是国家二级保护动物。为了促进物种的繁育和保护，现如今大鲵养殖已经是国家许可的农业项目了。养殖户繁育出的子二代大鲵也可以走上餐桌，成为珍贵的美味。汉中是中国大鲵的原产地之一，被称为中国大鲵之乡，是重要的原生态繁育基地。我身边的这位张海琴大姐就是当地一位大鲵养殖户，她告诉我，虽然汉中的水质特别适合养殖大鲵，但要想养活养好却有很大的难度。反正水质要好，一个是没有污染的地方，就得纯天然的泉水才能出。纯天然的泉水，这个东西它钠里头碱的含碱性，在家里养，我可是有一回，我不小心把辣椒面还弄到那个喂在这个鱼食里面了啊，我没注意嘛，啊，喂了鱼都坏掉了，全都坏了，全都坏了。您这个坏是指死了吗？对呀，就死掉了。听张大姐说，大鲵不同于其他的水产，它们的寿命很长，有的能活到100多岁，所以生长就很缓慢。而且别看大鲵看上去萌蠢萌蠢的，实际上生性凶猛，脾气特别大，环境条件稍微差一点就要闹情绪，甚至是生病。所以人工养殖大鲵就要尽量还原它们本身的生长环境。养殖场的水源是无污染的山泉溪水，水质清澈，每一处供大鲵繁育的溪水和小潭也都是根据气流和光照等环境因素精心挑选的，为的就是保证水温常年保持在合适的温度。说到这儿，我就十分好奇了，当地人会如何烹饪这种珍贵的食材呢？哎，大姐，把这个菜已经备好了，是这些对吗？对。啊，这都处理好了是吧？切完这是哪部分的肉啊？这是肋骨，两边的。这是肋骨两边。对，肋骨肉。哇、哦，这个里边的结构是这样子。啊，那到我刚拿这一筐材料的时候，发现这怎么还有这个东西？这不签子吗？这签子穿这个都要用这个签啊。哦，今天您做的叫穿串，串是炸着串还是烤着吃？烤着吃啊，烤着吃。但是我看您这个鱼肉好像也不是很多呀。你要穿串的话，只能用这一条，就是肋下的肉吗？只能用这一下的肉。这两边的肉，其他的可以做其他的吃啊，红烧呀，清炖呀。啊，所以这条鱼的做法还挺多的。对，反正那整个这一条鱼当中最好的一段肉，是不是就是这块？就是这块。哦，让我感到意外的是，张大姐竟然用大鲵的肉来穿串，这金贵的原材料最地道的吃法，难道是撸串？张大姐告诉我，大鲵的肉质既不同于鱼肉。和甲鱼一类两栖爬行动物的肉质也不相同，在烹饪上没有太多可参考的做法，只有经过多年的尝试总结，才能找到最合适的方法。您这一串上其实
除了颜色上的搭配，然后包括它这个整个食材的配比上，我觉得还算很合理。配上这个葱姜蒜给它去腥之后，外面又加了一层这个青椒和红椒还有蒜来调味儿。虽然我不知道最后会是什么味道，但是至少从现在来看，我还是挺期待的。这一口下去，混在一起会是什么感觉？听张大姐说，大尼肉质细嫩，富含蛋白质和多种氨基酸，而大尼的皮又具备甲鱼裙边一般的爽滑口感。经过各种尝试之后，他发现烤是最适合大尼的一种做法。虽然在当地人们也会用红烧、清炖等方法来烹饪大尼，但烧烤这种方式最能激发出肉类的油脂感，味道也更诱人。除了穿成串来烤，张大姐还会用另一种烤法来制作大尼，味道更加浓郁，而且还带着点时下流行的感觉。哪种做法？这种做的是纸包鱼。纸包鱼，我等会儿我先看看这个调料，比较特别的啊，我觉得这豆豉是吧？对，这个应该是豆瓣酱、花椒，那个这个应该是红辣椒，这个、特别辣的小米椒，小米椒这是特别辣，这个是麻辣口的呗。我这看这架势，今天张大姐要做一桌大尼宴，当然这不是为我一个人准备的，这家农家乐生意火爆。主要就是因为张大姐烹调大尼的手艺，今晚她的亲友们在这里有一场聚餐，这纸包烤大尼就是餐桌上的重头戏。做纸包鱼的调料，对，这就是调料。您切这个芹菜，这怎么个放法？这个跟那调料混在一起，放到鱼皮上。放到鱼皮上，对，是一个借味儿的方法。像您今天晚上做这顿饭，其实是给家里人吃的，是吗？是。你家里人最爱吃哪种做法？我先猜一种，肯定有这种，对不对？今天晚上家人不就回来吃饭吗？对。要是不爱吃的话，还做这个干嘛呀？还有就是烤串。就是烤串。对。这纸包烤制并不是传统的做法，而是张大姐去餐厅吃饭时受到的启发。这种做法最关键的重点就是炒制调味料。因为要整条烤制一次性入味，所以调味料既要口味适中，还要根据大尼肉的原味来进行调配。我一闻到这个炒豆豉和辣椒混合的这个香味，我脑子里能想出十多种菜，但是我就是想象不到这个菜要和大尼混在一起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味道。这算是炒好了吗？炒好了。大尼还有一个俗称叫做大山椒鱼，就是因为它带有类似山椒的味道。铺上这种辛辣刺激的川味调料进行烤制，麻辣鲜香的滋味与大尼的肉质完美融合，再加上纸的包裹，锁住香味的同时也锁住了肉的鲜爽。来，主菜来了啊，看看。好的，谢谢啊。来，客气。来，张大哥，我觉得这菜您得先尝一下。好吧。我先检验一下啊。先检验一下。从品相上看还行吗？可以，还行。可以是吧？味道呢？味道不错，你尝。很鲜美。其实我第一次，我还从来没有。可以，那我就先尝。大家吃，大家吃。先尝一下。大哥。哇，这么嫩吗？对。哦，这回能吃的时候就感觉有鱼味儿，因为我之前在做的时候，包括把这鱼抛开的时候，我都没有发现这个肉跟鱼肉有哪些地方是像的，就感觉它像有点像鸡肉，因为它这肉特别紧，是吧？对。但是没想到它这个做出来之后是这个口感，而且加上这个原来的这种就麻辣鱼啊，这川味儿这种做法，啊，我就算是吃到了，见识到了。至此，我终于深刻体会到了大尼这种珍贵食材的鲜美。这种口感兼具了鸡肉的脆弹和鱼肉的嫩滑，有些微的紧致和恰到好处的酥软，肉皮更是鲜爽脆口，这种感觉只有亲自吃过才能体会。张大姐一家走上致富之路，靠的是用心的钻研，更依赖于家乡的好山好水。除了珍贵的大尼，在这秦巴大山之间还有更多新奇的味道等着我去发现。